来看到是在昨天十月一号的时候呢，北韩又再度的试射了飞弹，这已经是这一周来呢第四度的试射飞弹了，而且这次试射的飞弹呢是这个具有变轨的飞弹，是比较难以让敌方来追踪打下来的，以及呢是有达到所谓的极音速等级，它的射程距离是达到了350公里，引起日本跟韩国都蛮紧张的。我们再看到这次已经算起来是北韩在今年第22次的试射飞弹了，这个统计看得出来，今年射飞弹的频率呢是比过去来的还要多的。那是为什么呢？就来看到是路透分析说，因为现在大家都在看是乌俄战争以及美中的对立之下，现在北韩呢就趁机的来加速他们的军武建造，来密集的试射飞弹，想把这个试射飞弹给常态化了。但是来看到是平壤呢就辩称说，他们是主张的军武研发呢是要自我的防卫，以及要探索太空计划，认为联合国是在对北韩侵害主权。掌握全球情势，国际新闻全新选择 YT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